讲劲头，有腔调，拎得清。我们研究一个地方的语言，就可以通过语言的变化来了解这个地方是怎么样进化的，可以反映这个社会的特点。吴语跟其他方言有一个很大的不同，就是保留着古代音系的注音 b、的、g、u、z 这样的音。戏曲在这个当我小时候50年代的时候非常盛行。那么大多数唱的呢，一个是评弹，苏州评弹，一个越剧，还有呢就上海的沪剧，这些戏曲都是吴语区的。所以我从小对这些戏曲感兴趣，所以对它的语言也感兴趣。62年，考取复旦大学中文系的。9月份去，就在10月1号以前，我到这个复旦的图书馆里面去翻书。当时呢，非常偶尔的机会，就看到了赵元任先生的现代吴语的研究。一看里面既有上海，又有苏州的音，又有杭州的音，又有无锡的音，所以呢，我当时就把这本书借了。他这本书呢，是当年在1927年的时候，从丹阳开始，一直到温州，他记了33个地点的这个吴语方言。这个书又是用国际音标记的，所以我对这本书呢特别感兴趣。所以后来呢，把许多主要的一些话都记下来了。看他这个表格里面比较各个地方的音呢，慢慢的我想，哎呦，这些地方我也要去聚集音。毕业分配以后，我到了复旦大学分校，当时有一个美国的语言学家，名字叫王思源，他一次到我们学校里来做报告。王思源教授来主要是研究语音变化，那么我跟他讨论的是空间当中变化也是他这个理论，所以我当时就想到，就是赵元任在60年前调查的东西现在变化怎么样。决定了以后，我是从84年的这个9月份吧，大概就出去调查。我要看看各个地方语音这个60年当中，老年、中年、青年当中有哪些变化。在一路上我们走的时候，还在有些地方找到了这个赵元任先生过去调查的发言人，他们告诉我，当时赵元任带了一根笛子，当地人发音的声调，他用笛子吹出来。江阴找到了一位叫王贵竹，这位老先生，当时他在南京书院里面读书的。赵元任先生他去这个中学的时候，他当时就16、17岁。那么这次我们又去了以后，他就流下眼泪了，而且他说：“哎呀，想不到你们再会来找我来调查方言。”全部的过程呢，大概到第2年的3、4月份结束以后，我带回来的就是记录，当时都是纸上的记录，带回来的还有150盘这个录音带，回来以后收获是非常大的。那么以后呢，就对这些材料进行整理，整理的功夫要比这个调查还要辛苦，因为这个材料非常多，磁带要来回的听。当时还是很热的，我在一个3平方米的一个房间里面，一边吹这个小的吹风，一边把它整理。问了，啪、踏、擦、咔。这个时候因为精力比较好，从早干到夜，就把主要的东西都整理出来了。现在有现代跟当代的这个概念了，所以当初赵元任是现代吴语研究，那我想现在我这个研究的成果就叫当代吴语研究。这个语言实际上本身就是文化，它也存在着文化。还有一点呢，就是语言实际上这个是许多学问的基础。现在信息非常多，有些人就是微信可以看2个小时，那么没有时间再去做这么细致的这个一个个地方走了，但是总有人还会要走。